直升机就在我们前面，我们在直升机，所有人都要戴上耳机，戴上耳机。我们现在来到鹿拉了，然后鹿拉，我们现在直升机要先加油。鹿拉机场，直升机要先加油，才能继续走。来，我们到鹿拉机场了。我们现在在鹿拉机场了，那这些直升机先加油。那我们可以看得到后面的高山喜马拉雅山脉，你看，很漂亮。